Hello，你好，时间是4月6号，我都准备洗澡睡觉了。突然我觉得好像今天有件事儿没做哈，什么事儿啊？哦，对了，我今天还没有做我的那个一个单身狗多伦多的隔离日志呢，真的是忘了，太忙了。我刚刚写完加拿大明报的专栏，觉得松了口气。突然想不对，一件事要做哈，所以呢，在那个休息之前，我来把这个日志做掉吧。我就讲一讲，今天我很想讲一讲，为我们的孩子说一句话，为我们在海外的小留学生说一句话。过去这些年，我基本没有写过留学生的题材，很少，做视频也很少。但是我从来没有像今天这样为他们担心，为他们难过。这是真的，因为我也是一位母亲。特别是今天我看见一个母亲给她孩子的那个留言是这样写的，她说：“孩子啊，那个花多少钱你也快回来吧。”她说的，妈妈呢？她说每天都看，哪里那个发生疫情了，每天我都看发疫情的那个地区和我的孩子有多么长的距离。哎呦，看完这句话，我心里特别难过，我真的是流了2次眼泪。你说这种话一定是当妈妈的说的，对不对？一定是的，对不对？再苦再怎么样，钱不是问题，咱们都不要了。我要你的命，咱们在一起，生死在一起吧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能理解。海外的孩子们、留学生们现在真的是面临着去留2个大难题，太难了。如果是回去吧，这个票价的天价，一天涨16次，不停的在涨价，而且呢还买不到。那个从哪儿呢？从那个英国到日内瓦，再到那个上海的机票要18万。这当然这是人民币，对不对？要18万，天哪！而且2个小时卖没了。太恐怖了，对不对？再一个呢，还要那个一路上要转飞机折腾，还要那个什么，那个小的那个飞机空间舱里，总之那么颠簸劳顿，可能就会身体不好，免疫力会下降，相反会增加那个。本来是没病的，弄得不好反而有病了，对不对？多么害怕担忧啊！这一路上回到家里以后，到了北京、上海任何地方还要隔离15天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。再一个呢，也许呢，这个病毒它不长眼，不分民族啊，不分地区啊，说不定明天过了几天又回到中国大陆或者回到亚洲了呢。结果呢，你刚刚到那儿隔离还没完，咕噜咕噜，你又买不到票。又想回到你那个留学的地方，那你真是2头难啊！到那时候很有可能全世界都封航了，任何航班都没有了，天上飞的不是飞机，是鸟，是上帝养的鸟，对不对？所以孩子们真的是回国很难，那么留下也很难啊。学校关学校了，关了西方的学校，只要关了学校，校舍也关，你到外面找地方住。对不对？而找地方住增加了风险，增加了极大的那个不确定的因素，还有感染，对不对啊？那个而且呢，保险也不知道那个好不好使，到时候够不够？你真的生了病要花多少钱啊？都不知道，而且又不是本国的公民，可能在那个医疗保障上又很担忧，和那个国内的和当地的人民是不是在一条线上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还冒着一些那个比如说被戴口罩啊，或这个那个被当地人或者是会歧视的那种害怕，孩子们想来想去都很担忧，对不对？而且时间长了，这些孩子们是抑郁症啊，他们生长在和平、幸福、温暖的家庭，从来没触过那个这么大的人生的苦难，所以我就突然想，这些孩子们好可怜哦，真的是好可怜。其实聪明的船长是这样的，大风大浪的黑夜当中，巨浪滔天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把你的锚下到海洋的深处，深深的深处，不要动，原地不要动，随波逐流，反而可能保一条命啊！而且祷告上帝，主啊，愿你和我同在，阿门。